很久吗？对，我今天播超久的，我快3个半小时了，理查关关，我快播3个半小时了。谢谢明渊的分享，嗨莎娜，谢谢明渊，谢谢明渊。好，我差不多要下了，这一首放完我就要睡去。对啊，对啊。好啊，也可以。晚安，理查关关，大家赶快那个，大家赶快帮我追踪一下理查关关。哎，被发现了，金枪不倒我最猛，但为什么你是白色的？你可以帮我按一下追踪吗？谢谢你。可以啊，再一首我再下好了。因为其实还好，我后面就是床，我等一下直接这个卸个妆，然后拔掉隐形眼镜就可以睡了。谢谢明渊的分享，不会的理查关关，若曦给郑清一下，谢谢你的玫瑰。好，最后一首哦，最后一首，那叫什么？我看一下，刚好遇见。好，最后一首是刚好遇见你。嗨阿冠，直接躺睡。嗨悠悠，你有装监视器。嗨大白，谢谢悠悠分享。花儿嗨100，谢谢花儿的分享。大白，谢谢若曦给郑庆上的玫瑰，谢谢100的分享，谢谢悠悠分享。IQ 蔡宏是李伟翔，赶他下播打哈欠。等一下。嗨张令，李伟翔100，谢谢张令的追踪。嗨 TY 带领，李伟翔。我明天半夜会上播哟，所以希望大家明天半夜还是可以来支持我一下。明天我跟其他台的主播会一起相聚，所以我们明天就是不会只有我一个人，所以就是希望大家也是可以来陪我聊聊天儿。嗨，香胜果，真的假的 ？Hello， 酷浪漫。Hello， 哎，丽丽耶，是丽丽吗？哎，是丽丽本人呢，是丽丽本人。嗨，丽丽，丽丽早安，已经变早安了。早安，早安。嗨 ，Miller Vong， 嗨，胜国，云丽来了，嗨，云丽，半夜几点？应该1点就来了。陈以恩，你来了，陈以恩。嗨，全，陈以恩，我们明天几点播啊？陈以恩，你要不要帮我飘个皮？嗨，念念。嗨，老王，明渊，7威望。他说11点是我们集合时间，看我们开播应该是11点半以后的事情了，所以希望大家明天可以看一下我们。但是他是就是另外一台，然后我是就是这台。嗨 CEO， 金枪不倒我最萌，屈威望。对，我们明天晚上会播，明天晚上都会播。谢谢金枪不倒我最萌的分享。Hello Kimi 叶子。然后因为明天下午11点半，应该11点半后吧。Hello， 超爱天天的 Pinky， 谢谢李伟翔的向日葵，谢谢天天 Pinky 的分享。好，
明天下午我应该不会播了。嗨 A， 因为我今天差不多了，所以我明天下午不会播。然后呢，你说明天1点吗？11点半了。但我真的觉得我真的会播，应该也是差不多12点了吧，所以应该还 OK， 就是对。嗨 A， 嗨 Q 哦，嗨陈爱罗，突然跑好慢。谢谢 Pinky 的分享，嗨银子，小锦鱼。对，明天晚上，明天半夜，好哦，没问题。明天半夜我会在线上做开播的动作，希望明天各位所有朋友们还是可以持续的支持我，好吗？耶、嗨，大哥，土地婆，好，那我要下线了，怎么了，陈怡恩？好，干嘛？怎么了，陈怡恩？踹下播。等一下啊，我看我朋友要跟我讲什么。谢谢阿俊的再见沙哟。嗨，大哥，酒鬼嘉龙，蔡宏士，请听着许松。好哦，你现在要叫他们追踪哦，陈怡恩。嗨，大哥，阳光坏掉了，一直挤不满。你是说现在吗？现在他们大家都在睡觉吧？谢谢陈怡恩 kiss 啾啾，直接叫本名。谢谢土地婆分享，嗨 Lenny Chen， 嗨郑成，蔡尚墨，彭玉佳，小龙女，昌婷，来现在，明天吧，好不？陈怡恩，明天啦。小叶卡第一个卡好久，行哈，陈怡恩，我们明天见啦，明天晚上见，好不好？明天11点是不是？我明天要联络谁？陈怡恩，我们现在没有你的电话呢。